等一下，我手机是出了什么问题吗？就很明显就是一个连环误点啊。这个停交道已经连续闪了4班车了，哦不对，5班，2013，然后2716，还有刚刚122跟这一班4班吧，分开。
完蛋了，不要护挡哦。这个回送车好像有点太早到了。
快哦，那个2042要出去了。5点了，好，2042应该没意外，第一个出站就要5点了。台里这个时间可以抓好一点啊，调度时间。手拿没吃完的科学面，今天代打哦。
啊，是为什么突然渗出一个区间块？被我遗忘的3035，不过挺可惜的，没有拍到合影。嗯。哼。